我发现这个问题有坑啊！我刚刚问的问题啊，我就是故意炸你啊！你是个骗子。就我这边就5月10号、9号的时候，公司这边让我过去，就是发现我的那个电脑上有外传记录，有那个传输记录。你把公司的秘密传输出去的记录？没有，我们是做一个那个零食店的，我把公司的一个就我管的这个类别的一个进价和配送价还有销售全国的一个销数据，收藏在个人的微信上。进货价、销售价、销售数据，还有全品类的一个配送价和售价、供应商明细，OK， 把它收藏在个人的一个微信上。然后我就是从我的一个微信转发放到另外一个微信上，就我们签了一个保密协议。就现在那个公司这边就是告我那个这个他发现了你的电脑上有传输记录，就叫你回去解释。对，有传输记录是谁传给谁的记录呢？那个配送价是我从电脑上就是传到我的微信上，个人微信上。对，那就是自己传给自己的记录。公司为什么会检查你的电脑？因为那是公司的，都是用的公司电脑，因为公司安了一个安全的一个安全软件。你知道公司能查电脑吗？你发自内心的说实话，你知不知道？这个知道。那你知道是公司会查电脑的情况下，你为什么还要转呢？因为当时是什么？抱有那个侥幸心理。所以你现在认为是构成犯罪的？就是我签保密协议，然后目前的话就是我这边没有去外传和牟利。我发现这个问题有坑啊！我刚刚问的问题啊，我就是故意炸你啊！这个评论区我看有7级灯牌的粉丝是高手，就是你知道公司是有监控的，但是你传给了自己，你认为你又没涉密，那你为什么要说一个宝有侥幸心理呢？你传这个是为了涉密的吗？我没听清楚啊。那你传给你自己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当时就是自己出差嘛，想着自己用嘛，然后后面就是可能就是想着自己后面出来就是离职后出来用嘛。那现在公司认为造成什么严重后果了没？目前还没有跟我说。但是你知道实际上你传给自己，你也没传给过别人。对。好，侵犯商业秘密是这样的，就是你是还没来得及牟利，是不是？也没有，就是我当时录了笔录，就是说，就是说这个是就出来可能自己看的目的是什么呢？为什么要随时看呢？因为可能就是自己可能就是想着就是出来之后，然后后面到别的公司然后看嘛。好，我跟你讲啊，侵犯商业秘密是一个结果犯，也就是要造成严重后果，比如说商业损失30万，或者导致公司倒闭，或者你违法所得了30万才会构成犯罪。所以你在理论上你肯定是没有构成刑事犯罪，但是你的公司应该是违背了你的公司的规章制度，是不是？就是那个劳动合同嘛。劳动合同要求的是连传的个人微信都不能传。也没有说传到个人微信都不能传，因为我们用的就是之前用的是公司的工作微信嘛，然后后面我们来了之后就没有那个工作微信，然后就用了自己的微信来去工作。那你跟我解释一下，你刚刚为什么要说抱有侥幸心理？那就说明你内心深处认为这是个不合理的行为，为什么你会认为这是个不合理的行为？自己当时就是想着就是没事就留着自己出来看一下。我猜你最近应该是有异动的想法，比如说已经在招聘网站上开始在看别的公司情况。是的，有这个。是吧？因为只有在这个招聘网站上有异动，公司才会非常的关心你的，所以你和公司应该有些过节或者是什么问题。没有，我当时就是觉得工资低了，然后就想离职嘛。好，因为我担心这个问题啊，就是虽然你没有造成严重后果，但是别人认为你是有侵犯商业秘密的可能性，然后说你这个问题是一个想要侵犯商业秘密的未遂，因为你明显有异动和公司有问题，可能马上要离职的情况下下载下来了公司的秘密。我那个是1月份的时候收藏的多，然后后面是4月20几号传出了一个，然后被公司这边看到了。好，所以我跟你的这个建议是，即便是侵犯商业秘密，别人说你是未遂，我觉得其实也挺难的。但是我给你的建议，免得让自己惹一身骚的点是，你也要想清楚，就是虽然现在是一种异动的状态，但是你其实还没有开始侵犯，也没有证据证明你一定会侵犯，因为你也算是一个在正常工作行为中可能会比较平常的事儿。
你要给自己这个行为解释清楚，不要让别人强行的和你的这个离职可能会有的离职关联上。如果有人说你要侵犯商业秘密，虽然只是个未遂或者是一个准备，你也要严肃的给对方说你没有证据证明我马上或者即将侵犯商业秘密。但是我这边就是当时是通过我朋友面试了一个竞对。那这个你公司知道吗？我给公司和公安那边就录笔录了，是输了。那你有没有跟你的竞争对手说我有这个很关键的数据呢？没有说过。那你在面试之前下载的这个数据，面试之后呢？面试之前。面试之前你下载了这个数据，但是你都没有在面试的时候说你有这个东西。对。为什么呢？因为我就是当时也没想着用这个去谋取利益。但是你也不是那种人。对，只是想留着自己后面工作方便。如果警察之后有这种想法的话，你也就强调清楚哦。你说按你这个时间节点，但是我也没跟别人提过，我就不是那种人，我也没想过用这个东西哦。我觉得问题不大。但是我这个他现在已是10号录的笔录，现在已经过去了，马上到1个月了。你又没有被采取刑事强制措施。对。没关系。我手机还在公安那边。我觉得问题不大，警察应该也没有准备要立案吧。如果后面再找你的话，你再可以点我们头像哦。那我这边现在需要做什么不？还需要写那个？不要做什么，你把事情想好就行了。就像我刚刚跟你讲的，侵犯商业秘密要求的还是造成严重结果，明确的有侵犯的行为。你只把这个东西下下来不算是。就那个关键是就我想问一下，我这边要写就提交那个法律意见这些吧？哎呀，这还提交个啥呀？别人又没下结论，你提交个什么法律意见？好的，好，谢谢，好。